好，预备。跟住余蘭啊，余蘭跟住來後邊。我開始開頭，好，预备，开始了吗 ？OK。好，谁签了旧金山和平条约？香枪旧金山和平条约。同款的签名George Bush，不是代表同一个人。哦，像啊，这个George Bush 呢是爸爸，后边迄个George Bush 呢是后生，这两个拢是美国总统。结果呢，因的名签名拢签George Bush。啊，所以你咁袂使讲啊，签George Bush 啊，就是同一个啦。同款，咱即摆咧讲的就是讲日本。日本呢，赶快都是日本，但是不是刚才日本，要看它的内涵是不是同一个。哦，咱来看什么是有效的法律文件。下面是有效的法律文件，依据美国国务院的文件来说明哦，无法律绑定的国际文件，就是国际协议。哦，国际协议包括开罗宣言，还是讲波茨坦宣言，还是讲停战协议。停战协议，比如讲，迄个北韩无应该有甲南韩有签迄个停战协议，结果伊全体啊，给炸弹，安尼讲有违反宪政法？没有了，协议不是条约，条约依然是讲违反安尼种违反国际法，所以协议本身它不是条约。条约还有国际法的绑定效力。再来呢，国际法的位阶第一关呢，韩国公法，有一个人常常讲韩国公法规定，韩国公法哪有法度规定？伊就不是法律啊，伊是法理啊，伊是法理学，法律的哲学，法理学。伊有讲到讲一个国家要安怎界定？国家跟国家之间的关系要怎么样去有一个理由，有一个理论，一些法理，但是伊不是法律，法律是到了1907年的时候，海牙公约1889年、1907年海牙公约明文规定，这个法律变成国际公约。国际公约再来呢，就是国际法条约。公约是第一个，所有签约国的共同宪法就是公约。日内瓦第4公约是所有缔约国共同的宪法，这个是公约。条约呢，可能是几个国家单边、多边关系，在国际跟国际之间签订的叫做条约 （treaty）。公约是 convention， 它是国际法的第一阶。是所有缔约国共同的宪法。再来呢，国内法最高的位阶就是宪法，再来民法、刑法，然后国内里面的契约，这个是国内法的位阶。然后呢，咱台湾的这个总统，中华民国这个台湾伊是宪法，但是你看迄个真侪人讲，有人特别好好的教书宪法不是很重要，根本没有办法应用，因为中华民国的宪法只能在境外实施，这是它的境外。中华民国宪法竟然在它的国土外面实施，那我们还要遵守它的宪法，不是敌国。第一个不是它的国土，第二个它的宪法我们为什么要遵守？所以他们自己也不是很强调这一块。真正在台湾有效的是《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比中华民国的宪法有法律效果。国际协议呢，只代表了合作意向，这个是迄个文件来背下。文件标题没有决定性，正如它只是表示了这个他们之间没有建立那个合法的义务，只是国际合作伙伴的意向。它没有建立那个合法的义务。然后呢，一个国际协议必须符合国际法，才能成为可执行的条约。
这个是美国国务院文件，解释说协议跟条约之间最大的差异。那我们来重新解释什么是有法律效力的国际文件。海牙公约打圈，这个是大家签的。五国条约在1922年里面呢，把台湾跟澎湖呢正式列清楚，它是属于大日本帝国的领土。那么开罗宣言，1943年6月1号，开罗宣言 （Cairo Communique） 宣言跟什么公报是不同。但是不管那，因为美国说了，不管它的名称叫什么，反正就是没有效力，没有法律效力。这个跟你讲，再来波茨坦宣言，这个也是合作意向。我可不可以跟你有合作意向？如果我们把这个中国人赶走，我们要赶走他们那他们如果留下来的，我们要把他的手脚割断，把他的儿子抓去当奴隶，女儿抓去当娼妓，可不可以？不行，对不对？那是意向。印象你也在呛他真大声，但是真正要做，敢会使来做？袂使，一定要完全按照法律，按照国际法，按照民法法，你袂使安怎上帝人安怎。所以伊阵讲要从大日本拆下路吧，要从伊的迄个群岛全挂开，伊的领土全挂开，对遐耳朵上，对遐条线，对遐上口都一样，对耳都一样倒闭，拢袂使。那人家的领土你怎么可以？人家的家庭你怎么可以去破坏人家家庭？这个就违反。那波茨坦宣言、开罗宣言违法，可是违法没有法律效力，所以我们也不要去管它。因为美国就讲了，它那个是协议而已嘛，没有法律绑定效果。不管它的名称怎么样，它如果要制定成条约，必须要按照什么国际法。所以这个宣言、这个协议就不用理它。降服文书，1945年8月16。美国弹2辆原子弹，天皇为了体恤老百姓，不要这样子，我投降。那台湾干不解决？我们没有战到，我们只有被他那个 B 轰炸机来轰炸而已啊。然后 B27，有人说 B27，好，有人来轰炸，B29，这个来轰炸我们台湾，可是我们。里面有2个很强的关公司，没有迎战，我们没有战就投降。像蒋介石他是说，我们战到一兵一卒也不能投降，对不对？他一兵一卒只为了保护他一个蒋介石一个人。可是天皇说，你不要这样子，你这样子已经我给原子弹了，他不起来了，我把你拐到你跑，我投降，这是太野蛮了。这是太野蛮，我完全没有战争规则啊！政经规定，我会让怕你的战争单位可以攻击你的战术单位，不能去攻击平民，不能攻击医院，不能攻击学校。但是你哪在乱给？安尼是就是战争吗？这还叫战争吗？那种乱怕，美国那个叫野蛮的行为。这个野蛮的行为导致我们这个签降服文书，降服文书不是说他因为这样子签降服文书，所以没有效力了，而是因为降服文书本身它是一个国际协议，它不是条约。降服文书它是协议，不是条约。有这个国家来签名啊，爱签的那个是什么？Instrument of Surrender， 投降文件。投降文件就是一款国际协议，它不是条约，它不是国际法，它里面有共有。台湾，我愿意按照波茨坦宣言，台湾那个让你们处理。我有导航啊，我完全按照你的意思，和你处理我紧。这是意向，我刚刚要合作同款啊，我就是被强迫合作嘛，是讲意向的，这个不是条约，treaty 才是条约，它是意向。再来呢，降服诏书是国内法，伊内底有讲的，所以。天皇随便拍起来，袂当讲台湾，毋是旧金山和平条约伊放弃，所以叫随便讲起来，毋是，是因为伊有写一条法律，这条法律就是降服诏书。伊的降服诏书呢是讲台湾甲澎湖将呢愿意按照波茨坦宣言红军处理，
但是我同意我的查某囝互你处理，但是你敢会使落来处理？袂使，按照我规划，我有同意，是阮兜内底开会，阮兜有同意，讲我的查某囝要互你处理，但是真正要交互你处理，你敢会使落来处理嘛？袂使，你爱按照我计划。所以伊这天龙水方向行为，伊家己的教书，这个教书毋是家己一人做主意，毋是一人做决定。天虹，咱大日本帝国是相主，是讲你睇到中国迄款皇帝，你皇帝的玉带诏啦，迄个汉朝玉带诏哦，写诏啊，哦，讲签名，皇帝签名，迄落当准正式教书，日本的，日本有爱内阁大臣拢签名，天龙更因啊，这份就是有效的法律，在大日本帝国是有效的法律。所以，也就是内阁大臣有同意把这列出来，上呈给天皇，天皇统内啊，跟着印啊。所以有一个说法叫做天皇机关说，因为天皇其实讲究最主理，他很少说去干扰人民的意见，他最主要就是说，他会在最后呢有一个审核动作，然后啊，你们都完全按照法律行事，就盖个章。啊，有当时是像政党之间跟政党之间有一个什么角力斗争，可能会最后请天皇做个意见，说该怎么处理比较好。降服诏书它是国内法，它不是国际法。啊，我国际跟国际签订条约，那可以按照你的国内法，不可能嘛？它是按照国际法。再来呢，联合国宪章，1945年10月24，这是国际法。联合国宪章是一个公约，类似国际公约，所有签约国共同的宪法。联合国宪章10月24号生效。啊，10月25发生什么事？蒋介石来台湾，美国把那个蒋介石载来台湾是10月25登陆，英国总机港标示的民族叫做光复节。啊，这讲好，咱就当做一个辨识，你就是迄阵啊来占领，啊，你的是联合国宪章已经生效，你蒋介石违反战争法，变更这个地方说是你的国土，违反战争法。你有签呢？联合国宪章第2条第四段第4项里面写到，所有的联合国会员国、签约国都不能用武力去威胁、干涉、破坏一个任何国家的主权独立跟它的领土完整、领土的完整性跟政治的独立性都不能破坏。那蒋介石就违反，对不对？可是违反是说他刻意要变更，可是不可能变更成功嘛，因为不能违反这个法律。联合国宪章，包括后面中华人民共和国继承中华民国，也不能违反联合国宪章。所以蒋介石的占领区在这里，他只是违法的继续在这边停留，因为他违法是1949年移入200万人民。这个在日内瓦公约是严格限制、严格规定，不准这样做，因为这样会导致当地的民生经济整个坏掉。你找200万人入来，啊，原来的工作体制，啊，你向要起家200万人，啊，你工作机会，怎叫这人抢去啊？原来会当做代志，都无法度做啊。啊，200万人都无经过什么教育训练，你跟你有关系，你就安插落去啊。啊，本来会当踮迄个生产线，会当对这个社会有贡献，都无法度做迄个工作。这规个社会、规个经济拢无畅畅。所以迄阵啊，1949年规个流亡的时阵，因过来马上1万块、4万块换1块啊。这个是严重违反战争法的行为，侵略罪。再来，日内瓦公约，这个是有效的国际法。其内方convention，就是咱呢，起码来遵守。这个是一个很人道、很有人权保障的国际公约。再来是旧金山和平条约，1951年签订。那旧金山和平条约可不可以违反前面的国际公约？当然不行啊。越后面的条约，全部的那些公约都必须遵守。
所以旧金山和平条约它没有违反这些前面的公约。我们看它怎么没违反哈，再继续。1945年投降这个协议的日本代表，日本这个签名顶原是写这个重光葵，伊代表着天皇陛下跟日本政府这两个主权实体。你若是讲刚刚一个的时阵，你就无需要写两个啊，你就代表两个。重光葵代表日本天皇，代表日本政府，他把这个名代表写上去，表示说日本本来就是双主权实体。再来，在日本帝国大本营作战本部，就是这个美津美治郎，就是他呢来代表这个作战本部。作战本部就是整个指挥官那么来跟投降的时候签这个投降协议 ，Instrument of Surrender。那旧金山和平条约的日本代表，For Japan， 就是很简单 ，For Japan。那无同款的国家法呢，倒手边的是大日本帝国 ，Japan， 伊嘛叫做 Japan， 较早嘛叫 Japan。正手边的日本国，伊嘛叫 Japan。但是两个公司、两个国家、国家法人的组织结构完全不同。我们看倒手边，1945年以前的这个大日本帝国主权实体天皇陛下。再来明治宪法，再来个另外一个主权实体就是帝国议会，就是政府、帝国政府由人民组成的。然后呢，底下是人民，主权、宪法跟人民，再来日本国呢，是日本天皇，伊刚才是剩下象征。再来呢，和平宪法，日本国政府跟主权在人民，主权伫咧人民。前下迄个国家是主权咧。主权实体是咧叫咩？天皇加这个政府，你情况嘛？这个那是主权实体以那个股东来看的，一个公司的股东来看，第一间公司股东两个，第二间公司股东剩所有的员工拢股东，所有的员工拢股东，这两间公司就无同公司啊。就讲亚历山大，你摕钱袂完成，今日地都。会使，你顶个月才办来啊！啊，到我后个月，你今仔日要赔，讲迄你毋是赔啊？我那毋是赔啊！我另外一个在你看，你公司改组啊，你袂使入来，共款意思。所以以这个公司改组啊，改组两个公司是无共款，虽然名共款叫做小片，但是就无共款。那1947年呢，主权独立的日本。和平宪法呢，在1947年10月29由这个帝国议会提交给天皇批准，天皇同时出席同意了和平宪法。和平宪法本质上就是一份独立宣言，我要独立出大日本帝国，我的主权在人民。就对原主权者，主权者同意。双主权两公司两个股东嘛，一个提出来，讲我要甲你分归。你有同意？你讲同意，两个开会，公开讲好，我同意他独立，不是独立啊吗？就是这样，主权、新主权脱离旧主权，这个叫做独立；新主权脱离旧主权，这个叫做独立。新主权的成立必须要有有古主权才会独立。这个主权者咱这边这个汉文内底这个英文叫做 sovereignty entity， 就是拥有主权的人。这个观念踮咧一般这主权在民的国家无这个观念，因为所有人拢有一部分的主权，所以呢，伊人去公投，伊去投票，要选出来因这个总统是啥？这个总统就代表全国家，所有人拢有这个权利，嘛有这个义务。所以以这个主权就集合在一起。变成这个主权，这个主权呢就没有在讲主权实体，主权在民的国家，无人咧讲主权实体 （sovereign entity）。sovereign entity 干那点咧？主权伫咧政府，还是讲主权伫咧这个天皇、君王这个总统之下，到人咧讲主权实体，就是拥有主权的。
谁拥有主权？拥有主权的叫做主权实体。我刚刚叫做股东啦，所有员工大家拢有股份的时阵，就无叫做你嘛是跟股东会，大家拢股东就无股东会啊。但是你若是讲你是主管者就是讲你是大股东，加一个什么政府执行部，这是西方的这个法律观念，国际法的法律观念，主权实体。两个日本暂时消失的大日本帝国，日本，有两个离谱。这两个离谱呢，一个主权实体是咧天皇明治宪法，伊的政府所独立出来变像咱正手边这个国家叫做日本法，独立出来，1944年和平宪法。日内瓦第三公约，1949年这个Geneva Convention 内底第2条。详细的第1段一般规定内底有讲着，自1907年以来的经验表明，真侪武装的冲突显示着所有战争的特点，可能有无共款，无按照以前哈龟 Convention 所规定的任何的这定数最关键的这通告无做这个定数。此外呢，佫有真侪一定有真侪这个案例冲突的各方一直争议地敌人的这个政府的合法性，所以呢，拒绝承认讲战争动态存在啦。这就讲到咱进入中国嘛，大日本帝国进入中国的时候不承认他政府嘛，所以没有宣战嘛，所以不承认有这个战争的状态嘛。再来呢，讲到讲嘛，以共款的方式，主管国家踮咧去用兼并，还是投降了后呢，会暂时消失。这个嘛是咧讲咱，咱的主权国家1949年的时阵，这个日内瓦第三公约内底就讲着，美国就咱的主权国家互咱消失，用这来做不遵守公约，还是讲不遵守其他领土公约的规定方式。为什么咱会管？为什么伊要来甲咱要互咱大日本帝国要从日本国政府来独立，使主权国家暂时消失来规避公约。海牙公约在1907年有规定禁止部署武器、投射与器具，意在造成无辜伤害的物资，袂使乱给大大，无条件无差别攻击，非原子弹这种违法的。再来另外。无论采取何种方式，禁止对无防备的城镇、村庄、聚落、建筑物进行轰炸攻击。结果伊啥物？第2次世界大战变成了外主团，清彩400万人，这400万人拢公民的，按照战情法，给人家公民的，给人家公民。美国赢了太平洋战争吗？错，他输到赔不起。他说到赔不起，所以才要让日本在1947年独立。2次大战太平洋战争，大日本帝国死了200多万人，估计有150万大日本帝国的公民，包括妇女、儿童被杀死。还有讲的等于美国警察被攻击，不惜手段严重来违反着海牙公约，来摧毁所有这个城镇这个台西在无辜的公民。那么美国在1947年强迫日本国来独立，伊台遮150万无辜公民的这个赔偿金应该每一个美国公民的生命，或者生命价值来成150万人，赔偿了大日本帝国，这就是美国可能在上百年、上千年甲到法度赔了的一个对量。那个算出来150万成1000万美金这个一个人的个人的财产、生命保障美国起码超过这个对象，1000万美金责任保险，等于是15万亿美金。你看北币，所以你那是不择手段的去输的。太平洋战争，美国到底要赔多少钱？违反战争罪的民事赔偿，150万乘以1000万美金是15万亿美金，
1945年还有一条20外亿的美金，是关于台湾建lau重建基金。按照美国的法律，这个基金若是无发出去，7年就加一倍。经过68年，起码已经200万亿美金啊，不过2年，这个变400万亿美金。这个包括了主要健康方面，这个连带赔偿责任。美国指派中华台北，那起码一起战争罪现行犯，违反海牙公约，掠夺占领地的财产，民事政府的资源。对，可能霸占翻译啊，霸占咱的学校啊，霸占咱的国境事务所啊。因为内底办的是中华民国的公民的身份证，但是办咱大日本帝国的人民的身份证。这个规个拢会谈行去啊，咱会使讲占领会当改变人的国籍的，占领咱会使骗人的翻译。潘基文秘书长跟最近的会议有讲啊，咱是有文有讲会议，有讲啊，要重建法院，重建法院，现在都在重建法院，台湾啊，不过现在说在重建法院，占领区，全世界美国去拍伊拉克，敢会去人霸占翻译？不使呢。你在地方发现当地的民事政府，这个中华民国完全完全的违反战争法。两个台湾了，从咱的当地的民事，咱的政府花完拢抬了了，所有高中高中以上哦，非工程科系的人才全部拢抬了。法律啦、律师啦、法官啦、医生啦、教授啦，这拢抬了了。这违反战争法，美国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开始面对自己违反战争法所造成的东亚的人权问题、金融问题、政治问题、国际安全问题？就比照希拉蕊来批评中国的说法，他自己什么时候才会面对？在国际法上，最早将台湾、澎湖列为大日本帝国领土的国际条约。华盛顿五国条约在1922年，内底第19条第3项有下有千岛群岛、小笠原群岛、安美大岛、琉球、台湾澎湖等岛屿都是大日本帝国的领土。1922明文一下就清楚了。联合国宪章第2条第4段，各会员国在他的国际关系上。不得使用威胁跟武力，或以跟联合国宗旨有不符合的任何方式侵害任何国家的领土完整跟政治独立。第二次世界大战就用武力啊，敢会使用第二次世界大战来改变我们的领土？不行啊！联合国宪章在10月24号生效的，不行啊！所以25号，美国也是考虑到说。但是台湾现在各有中国退役，他故意在10月25号这种就该就该改变，不管安怎你都要应该按照联合国宪章，要承认联合国宪章，这是不是你们的领土？这是大日本帝国的领土。你们中国再怎么不遵守国际法，都要遵守联合国宪章，你们有签的啊？这个我们以前什么，我们自己有自己的系统。你有什么系统没关系，你总是有签这个约嘛。这个联合国宪章你有签，你就要符合。所以呢，不管就这个美国还是中华民国，还是这个继承的中华人民共和国，都要遵守这个联合国宪章，不能让台湾变成美国的一部分，不能让台湾变成中国的一部分。这个永远都是大日本帝国的领土嘛。跟1922年就定下来了，1945年联合国宪章明文规定。所以这绝对走袂。古平山和平条约符合国际法，和平条约只是和平条约，并没有主权转移。好，古平山和平条约，一个国家你看哦，古平山和平条约第1条，定明就讲，阮这个盟军呢承认日本国的主权独立。全世界的条约，它有第1条来讲，我承认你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无呢？你看意大利对意大利合约、对塞合约、对蒙特像印第安民族的什么蒙特利州什么州啊，无一个条约第1条讲，我承认你是独立的国家啦。
为什么伊爱成立？因为1947年伊独立嘛，1951年就爱人甲承认伊是一个独立的国家。独立需要被承认，独立你必须要被承认，你才是一个国家。所以，踮咧国际和平条约第1条，伊就甲承认讲日本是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再来 renounce 吼，国际和平条约，伊甲独立出来以后，你看下骹这个红红的下头啊，就是这个框框哦，就是大日本帝国。绿色的那个框框呢，是日本国。暂时消失的国家，下骹那个白色空白，就是跑出来变成上面的这个日本国。借由日本国来放弃大日本帝国的领土，那国际和平条约有违法，完全符合国际法。主权权利 right title claim， 这个 right 就是怎样可以做什么，我的权利，所以它是一个行政权。title 立法权，你要定一个名称嘛？我刚刚在写文章第几条，什么什么法案 ，Taiwan Relation Act， 对不对 ？title， 这个 title 就代表立法权，你行政立法，再来 claim 呢，司法权，这就简单的就代表。你若讲无法院，敢袂使可能，不会得，一定要有法院才能可以，所以它就代表司法权 ，right title claim。这三个就是主权权利。那你看起来就市民地吼，敢若用着 right title， 无用着 claim， 因为会当去就法院是人权的表现的，所以美国吼，伊诚鼓励因的因啊，就爱去就法院，爱就法院去宣告你的人权。不应该唔当一欢迎，爱勇于上法院，这是美国对他们孩子的教育。你就是市民底人民就唔当上法院，讲啊，咱就是用管的啊，咱就是用管的，咱就是想办法，管人我就用管，没有那种法律观念，中正人道的客观的立场，法律的观念一直到了公民的、开明的国家才有。那么，在该领土上完整实施宪法，人民有的行政、立法、司法的公民权，它就不是殖民地了。那么，在该领土呢，是固有领土，而不是殖民地。你看看那个旧金山，不是那个是对那个 Treaty of Mendota， 就是印第安合约了哈，或者是 The Treaty of Peace of Italy 是它没有完整的外开的可以。然后呢，对蒙特内州呢，那个是美国的印第安的部落，它是使用到了 right title claim。那你去对照在国际条约，去找到说美国签的条约里面有哪些使用到 right title claim。它对加拿大对那个印第安民族部落，它使用的 right title claim， 它用 C， 它不是用 renounce， 叫印第安民族呢。放弃这个 right title claim 主权权利。好，主权权利为什么？有当时美国的那个官员讲，退休的官员说。